下面要进行的是国民小学低年级动作分解说明。首先是暖身活动，共有13个八拍，分4大动作进行。动作1，手腕绕环，一共2个八拍。预备，起。1、2、3，3、2、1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。动作2，左右足踵交换点地，2拍一动，注意手背自然摆动，一共1个八拍。预备，起。我们是快乐的好儿童。动作3，侧弓步点地，手同时上举，重点在于上下肢体伸展，一共2个八拍。预备，起。身体好，精神好，爱清洁，有礼貌。动作4，踏步拍掌，手上举，注意动作要活泼有精神，一共1个八拍。预备，起。人人见了都喜爱。现在所有的动作从头再一次，一共7个八拍。预备，起。嘿嘿嘿，哈哈哈，嘿嘿哈哈，嘿嘿哈，我们是快乐的好儿童，身体好，精神好，爱清洁，有礼貌，人人见了都喜爱。嘿嘿嘿嘿嘿。现在我们要进行的是主要活动部分，一共分为11节。第1节，踏步拍掌，注意踏步的时候膝盖要抬高，一共4个八拍。预备，起。第2节，扩胸侧踏并步，手背往上绕环，注意扩胸的时候手背要平举，一共4个八拍。预备，起。第3节，划船动作，弓箭步手背往前绕环，注意方向的改变，一共4个八拍。预备，起。嘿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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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嘿嘿咻，嘿嘿咻，嘿嘿咻，嘿嘿咻。第4节，侧前方躯干伸展，配合拍掌动作，一共4个八拍。预备，起。第5节，打拳动作，弓步出拳时要用力，请注意方向的改变，一共4个八拍。预备，起。第6节，手背向后绕环，模仿游泳的仰视动作，双背向前绕环，模仿游泳之蛙式动作，一共4个八拍。预备，起。
第7节手腕绕环，加上轻快活泼的侧跑转步，一共4个8拍。预备，起。第8节原位扩胸动作，双足左右前点，注意曲肘平举胸前，屈膝单足跳，膝盖要往上跳高，一共4个8拍。预备，起。第9节单脚屈膝后举，配合单足跳步拍掌，足踵左右交换点地，手掌交叠，手背往下用力伸展，一共4个8拍。预备，起。第10节双脚并腿小跳，加上开立跳，同时转4个方向，一共4个8拍。预备，起。第11节两人双手互相击掌，面相对跑跳步互绕一圈，一共4个8拍。预备，起。现在接下来的部分是缓和动作，分为4个小节。第1节，双脚轻轻踏步，单手绕环，配合呼吸。预备，起。第2节，双足开立，双手慢慢向上延伸上举，关节放松。第2次的时候，双手慢慢上举之后向侧打开，关节放松。预备，起。第3节，扩胸伸展，单足向斜前方踏一步，重心上移，双手同时侧平举，还原，一共4个8拍。预备，起。第4节，双足开立，双手由外侧绕环，
往上的时候吸气，放松，从侧方往下，屈膝吐气，一共4个8拍。预备，起。